家人们，我的 GoPro 进水坏了，找了客服，说进水属于人为损坏，不给保修。我说不保修可以，我自费维修。结果又跟我说他们不提供维修服务，让我机子自己处理掉，没用了。我跟他们说3包政策是包退包换包修，如果这个机子你们不修，我就投诉你们不履行3包约定。然后我就把电话挂了。大概过了半小时，他们又给我回电话了，说帮我申请了免费换新机服务。就这样，我又得到了一台全新 GoPro 11，还多送了我一块全新原厂电池。之前因为我那3台 Insta360一直死机卡速过低，小毛病太多，售后还很贵。后面我又买了6台 GoPro， 一直用的挺好。这次体验 GoPro 的售后流程，真是恶心到我了。修不好的 Insta360和不给修的 GoPro， 就没有一台完美的运动相机可以选吗？